然后大家可以来看一下哦，王七雄战绩2-2、2-8会工伤哦，等这场打完吧。有你都不来找我，我决定以后你半夜偷打竞技场都要找你03。干什么知道我半夜都偷打竞技场啊？007，我半夜竞技场胜率超高，我昨天又玩一场真娜93还83，我只要关台打炉子竞技场都7胜起跳，但开台平均3胜，关台平均7-8胜，真的很扯。哇，干糟糕！真的是，我觉得人这种生物真的很奇怪。我进 game 之前，身体状态良好，干一进 game 后他妈就想要嘎枪，干怎么会这样啊？对，好浮夸哦。昨天晚上还要打 Overwatch， 干被发现了。昨天晚上有偷偷玩一下炉石跟 Overwatch。不要因为工伤就抛弃我啊！有些工伤游戏搞不好真的蛮好玩的，搞不好你看了之后你真的会发现新大陆。不要这么排斥工伤嘛，对不对？或许很多游戏你可能不喜欢，但如果今天你刚好看到喜欢玩的游戏，看为此玩觉得哇好好玩哦，然后你就可以去载来玩。你看，你又发现了新大陆。干一进 game 分军就来袭，干真的很扯。我觉得 Overwatch 好玩呢、啊，但我不能玩太久，就是大概一天，就我不能一次玩太久 Overwatch， 比很容易累。打LOL就还好。稍微讲一下，我干，很吓人了。要过来！别打，别打，别打！哇，刚好 gank 下遇到敌多哎，他不吃红，直接干他，真的是不吃红，我就干他红了。退掉，退掉，退掉！我干这个，不知道来不来得及干呢。来得及吗？干到，干到，干到！拜拜，蜘蛛。去！完全智商压制这只蜘蛛啊！干他红，又比他早一步来上路，这个智商的差距直接出来了，我看到。那、啊、他现在应该在双十巷，在那边，他应该刚看到红，发现哎、欸，我的红怎么不见了？哦，原来他干我了！在这里，在这里干啥干啥？蜘蛛小白痴，真的是看我蓝，哎，真的是
打野的差距啊，有没有看到？那么快，游戏时间4分钟，打野的差距就已经展现出来了。有没有看到我们这个国产上野，奇力断金，两个台湾人 carry 这场游戏啊？ 上野联动，国产上野，奇力断金。我不像某国的国产酸溪，驾鹤归西。这梗是之前某位主播讲的梗，国产酸溪驾鹤归西，表示国产的两个 carry 喷雷，就叫国产酸溪驾鹤归西。 中路吸经验，吸完6等，然后再开大飞了。干嘛啦？炮车掉了！我有，哦 ，nice， 好猛啊！酷酷馒头太神啦！不许，太快了吧！不许了、欸！这有点快啊！ 谁讲push啊？上路哎、欸，这个 push 也太快了吧，还没玩到哎、欸，好猛啊，咕咕馒头！哦，他把这群韩国人的玻璃心都给敲碎了。 哎、欸，这个人来中路干嘛？哎、欸、哦，GG了，GG了，结束了这把，<笑>结束了，结束了，好快啊！我们这么快就结束，哎、欸，open，OK，OK，、okay, <笑> okay、好，我反推了，真不玩了，准备放弃玩这场游戏。反推啦，没有，国产上野，5分钟就结束了。 国产上野，5分钟，好对面。啊，这团酷酷馒头也 carry 跟我，直接把这边上野打爆就赢了。哎，还好上场被挂完，这场把这边打到翻车，我觉得可以。干嘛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 很好，玩的不错。哇，对面是全线！哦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 别走！ 感觉菲欧拉应该要再出来松一口了，我们洗个 KDA 吧。嗨，我喜欢那个菲欧拉，懂得知道送头后，有时候当你打 mid open 的时候，队友说还是会叫你赶快回来，叫你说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好了，回来继续打好不好？拜托，我们还有机会，会非常理智的说这些话。但是当这个说要 open 的人一直出来送，就没关系，队友就会直接开始干掉了。 干爆他，嘿，很快就结束了是吧？为此不看聊天室少赚100美，你说什么、啊、B A C A？ 我看到啊，你刚刚酷酷馒头 carry 就要什么，我刚有看到啊。<笑>好，不过这场打得有点快啊，也不能确定他有没有 carry 啦。
他是有 carry 啊，但是这场结束的太快了。就没玩到啦，所以其实说他 carry 也不准。好，小人是坏了，好，好像把左三角，等一下哦。好，小人是好了。小人是哇，小人是好像真的爆裂了。等一下哦，看一下这样会不会好一点。哎，干，有李杰的照片。这样有好了吗？哦、好了好了，两人是 OK 了，刚有点 bug 了。刚被你们发现李杰的照片了，糟糕！我藏得这么好，被你们发现了哎、欸！别偷看啊，你们这群人，不要偷看！你们干什么都没有看到？这是我跟杰哥之间的秘密。竟然被你们给发现了，关键性的 damage， 要了。哎，死去了。哎呦，哇，这个闪现！来，先回家哈。攻速型，快还要更快。等一下，我买错了，稍等我一下。那、啊、不行了、啊，我本来有买那个协作的，但是都好了。快还要更快。哪儿嘎达？啊，我的哇被踩掉了。K A D U Y A K L I N I A K L I E L 零七二，我不念名字哎，新概念感谢订阅。KBY072， 你名字怎么念啊？关键性的 damage， 漂亮，顶特重击。以后用蓝重击尖尾刀，我们就称它为丁重，丁特重击，特哥重击，简称丁重。丁重，以后用蓝重机剪尾刀，不一定要剪胚塔，我们都叫丁重好了。啊，差一分，差一分打包啊，好衰啊！好了，我叫Wait you too sweetly you you get。With carry you so low.